见过岳父大人。贤婿请。请。新婚夫妇回銮，拜。请拜。请拜。请礼成。十一娘，我们回房说几句梯级话，这儿就留给他们吧。是。贤婿请。庶出终归是庶出，元娘费尽心思为你铺路，没想到你这么不中用，竟被一个妾室抢了主母之权。是女儿没用，让母亲失望了。母亲，乔姨娘早十一妹一年入府，又是徐太夫人的表外甥女，十一妹想要取得徐家的信任，也是需要一些时间的。回府后，你务必要多听陶妈妈的话，一定要把长家之权夺回来。若是让乔姨娘骑在你头上，一旦她生下儿子，你以为她会容得下你吗？到时候，莫说是主母的权利，就连主母的名分你也保不住了。是，女儿谨遵母亲教诲，一定谨言慎行。大太太，五姑奶奶和二姑奶奶到了。见过母亲。你们姐妹几个也难得见一面，这儿就留给你们吧。十一娘，记住我说的话。是，母亲放心，我一定多听陶妈妈的话。十一妹妹，五姐，二姐。快让你五姐好好看看你，这当了侯夫人了，气派都不一样了。你看这衣服多精致啊，哟，还有这首饰。二姐你快看看，我十一妹妹戴的这戒指，我呀见都没见过呢。哪比得上姐姐备受宠爱，容光焕发呀。就你会说话。哎，你和侯爷还好吗？挺好的。挺好就好。二姐怎么了？这好好的。大姐生前最爱吃这红烧狮子头，我忽然就想起了大姐。啊，侯爷，十一妹，对不起，是我一时悲伤没忍住。啊，来。姐姐给你加一块，吕姨娘生前说你啊最爱吃糯米莲藕。哎，抱歉抱歉，是我大意了。无妨。你在我跟前时，我分明教过你，
夫不欲妇，则威仪废缺；妇不是夫，则义理堕缺。你身为主母，自然要小心谨慎，以身作则。若总是这般举止冒失，行事粗糙，怎能担负起主母之责？怪不得婆家不信任。岳母放心，十一娘温恭谦逊，大方得体，家里人都很喜欢。即使有所差错，太夫人也自会教导。啊，母亲啊，我们从昨日就空着肚子等着一餐了，这肚子早就唱空城计了，说再聊下去可受不了了。你愣着干什么？啊，是啊，别愣着，吃菜，吃菜，啊。你要是对乔姨娘执掌钟馈如此介意，在家的时候为何不说？侯爷是认为我跟母亲说了什么？很多事情分明可以用商讨来解决，为何你们总喜欢在背地里行事？你们？侯爷口中说的你们，除了我，可是还有大姐。侯爷说我便罢了，大姐都离世这么久了，侯爷这么说怕是不妥吧。